这绝对是被片名耽误最惨的一部限制级童话。光看名字，我还以为是什么五毛特效的烂片，但当我耐着性子看了几分钟之后，竟不知不觉地彻底沦陷。电影没有任何套路，却用最极致的视听美学讲了一个比《暮光之城》还酥、比《美女与野兽》更虐的禁忌之恋，画面更是美到窒息，甚至每一帧都可以直接截下来当壁纸。虽然剧情没有俗套的惊天反转，但却用最野性的设定讲述了一个最温柔的故事。那么今天就让我们一起走进这部凭借主演神级颜值和绝美画风席卷全球的奇幻佳作吧。然而故事的开始就是一场令人窒息的绝望。部落的公主米拉即将大婚，全族上下正沉浸在一片欢庆之中。依照传统，新郎缓缓地将她拉至身前，仪式庄重而温馨。可就在众人唱起古老的龙之歌时，天色突然骤变，乌云翻涌，狂风四起，烛火熄灭，多年未见的恶龙竟再度降临。没想到他竟直接掠过人群，冲到了湖面，连船带人一并抓向空中。米拉的父亲奋不顾身地想要营救，却为时已晚。而船的另一端，新郎死死地拽住绳索，不料米拉竟从船上脱落，眼看他就要坠入地面，却没想到恶龙竟猛然俯冲，又一次抓住了他，随后迅速将他带离了这里。当米拉再次睁开双眼，便发现自己早已身负重伤，被囚禁在阴暗的山洞里。求生的本能驱使他试图逃离，却被一旁狰狞的小怪兽拦住了去路。情急之下，米拉捡起一块石头，可就在此时，山洞里竟传来一个男人的声音：“Опусти камень, опусти。”米拉只好放下石头，按照男人的指示躺在了地上，伸长了脖子，却没想到小怪兽竟真的离开了。米拉对男人很是好奇：“Кто ты? Помоги мне выбраться отсюда, дочь князя. Мой отец тебя наградит. Я не смогу тебе помочь. От дракона не убежать。”得知男人也是俘虏，米拉刚刚燃起的希望之火瞬间熄灭，她倒在地上崩溃大哭。见米拉如此难过，男人不断地安慰着她，甚至还给她一些疗伤的草药。米拉一边涂抹着草药，一边想着逃离的办法。她准备了好多大石块，打算砸死那个给恶龙通风报信的小怪兽，但男人却极力的反对。他警告米拉不要惹怒恶龙，要等待屠龙勇士来救他们。Хочешь знать, кто ты? Ты трус. Самый настоящий трус. А эта дура тебе еще имя придумывала. Трус! И не смей больше на меня смотреть! 男人的懦弱让米拉只能想办法自救，而望着头顶的洞口，米拉决定割断长发，编成绳子，尽快逃离这里。但此时，男人的声音却再次响起：“Мира, ты что там задумала? Не твое дело. Мира, я не трус. Я ненавижу дракона, так же, как и ты。”面对如此的处境，米拉还是决定和男人合作离开。毕竟有个人帮忙，总比一个人要容易些。Давай руку. Руку? Ну, теперь у тебя есть имя? Давай знакомиться. Очень приятно, Арман. 可就当米拉和阿尔曼握手时，恶龙突然咆哮而至。阿尔曼松开米拉的手，让她躲进石缝里。米拉被吓得一动不敢动。好在恶龙很快便消失了，但随之而去的还有阿尔曼的声音。Арман, Арман, где ты? Где ты, Арман? Арман. 米拉愤怒地用石头砸着墙壁，却没想到竟歪打正着，砸出了一道出口。可他刚刚探出头去，恶龙却再次出现。米拉拼命地逃跑，却没想到竟一路逃到了悬崖边。可就在此时， Стой! Осторожно! Там очень высоко. 可看到一旁的小怪兽似乎听信阿尔曼的指挥，米拉再次绝望了。Оно тебя слушается. Это слишком сложно объяснить. 他不可置信地步步后退，最终跌入了万丈深渊。但他没想到的是，阿尔曼竟瞬间抓住了他。而就在即将坠落崖底时，阿尔曼的胸口开始灼烧，火焰迅速蔓延至全身，最后他竟变成了一条龙。而等米拉再次醒来时，却发现自己竟然毫发无损，但阿尔曼却因救了自己而身负重伤，再次化为了人形。米拉想趁机砸死阿尔曼，可望着眼前奄奄一息的他，那副与恶龙截然不同的脆弱模样，他却怎么也下不去手。万分挣扎过后，米拉还是骂骂咧咧地将阿尔曼救了下来，小心翼翼地给他敷了药，甚至在他即将暴怒时，还温柔地为他唱起了摇篮曲。寒冷的雨夜让他们只能靠近彼此取暖。
可就当第二天清晨，米拉再次醒来时，竟发现自己盖着被子，山洞里的火焰暖暖的，手边还有新鲜的水果。那一刻，米拉意识到阿尔曼本性其实并不坏，于是他打算恳求阿尔曼让他送自己回家。Все не так просто. А как? Может, я пойму. А когда пойму, может быть, мы сможем придумать выход. 但随后，阿尔曼却向米拉说出了一个深埋心底的秘密。原来他是龙的后代，儿时的他也曾想和父亲一样化身为龙，自由翱翔。可就在这天，他在海边捡到了一个宝箱，里面的东西瞬间唤醒了他的人性，他逐渐变了。等到化龙之时，他却已经不想再成为龙了。而他的父亲也没有多说什么，因为化龙之事是不可以勉强的。直到这天，一艘小船靠近了岛屿，而船上的人类却杀死了他的父亲。那一刻开始，仇恨、愤怒驱使着他一跃而下，化身为龙。但也是那一刻，他看到了上百年来龙族从人类手中抢夺新娘，举行残忍的仪式，繁衍后代。这一切的罪行让阿尔曼多年来一直强压体内的龙性，为了不再对人类造成伤害，他只能躲在狭小的石缝中，克制一切痛苦挣扎。直到米拉婚礼那天，人们唱响的龙之歌才使得阿尔曼的龙性再次破体而出。而等他清醒之时，米拉已经被自己抓走了。为了不伤害米拉，他只能将她囚禁于狭窄的山洞，却没想到米拉竟从山洞里逃了出来。而经过几次的接触，阿尔曼发现只要自己触碰到米拉，就会激发体内的龙性，所以他不能送米拉回家，只能让米拉等待斗龙士来岛上救他。Если он приплывет, я не стану вам мешать. 然而龙之岛终年被迷雾笼罩，传说唯有两颗真心相爱的灵魂才能为彼此指引登岛的方向。可面对如此坦诚的阿尔曼，米拉下定决心要在未婚夫找到自己之前，先教会这条龙如何像人类一样生活。而凝视着米拉清澈的眼眸，阿尔曼沉寂的心弦再次被悄然波动。他本想将她安置于安全的领地，但那粗犷原始的洞穴却让米拉望而却步。为了让彼此住得更舒适，也为了在阿尔曼心中播下热爱生活的种子，米拉决心改造这个空荡荡的家。于是他们来到海边，从沉船的残骸中打捞起一件件充满生活气息的小物件。他们一起布置房间，一起在海边嬉戏打闹。阿尔曼会带着米拉感受风的形状，在朝夕的相处中，二人的感情也在不知不觉中逐渐升温。为了庆祝阿尔曼重获新生，米拉送给了他一件特别的礼物，那是一支熏。他教会了阿尔曼吹奏摇篮曲，而为了报答米拉给自己带来的一切，阿尔曼也为他准备了一场绚烂的烟火。望着漫天繁花缓缓坠落，米拉的心也不知不觉地向阿尔曼靠得更近。可随着时间一点点的流逝，米拉的未婚夫始终没有赶来。这晚，米拉做了个噩梦，她梦到恶龙再次伤害了她，却在惊醒之间看到了焦急赶来的阿尔曼。Тихо, тихо. Я прибежал. Ты так кричала. Что с тобой? 其实，他们彼此心底都已悄然地爱上了对方。直到这天，米拉做了一个小小的风筝，却殊不知，此时阿尔曼体内的龙性再次蠢蠢欲动。Вот ты где, Арман! Смотри, что я придумала. Почти как дракон, только не взлетает. 看着米拉纯真的样子，阿尔曼难以掩饰心中的情感，但话到嘴边却成了变相的责备。他质问米拉，为什么他的未婚夫还没有赶来救他。Дракон прилетел раньше. 米拉的回答让阿尔曼顿时不知所措，但他还是平复了心情，与米拉一起放飞了手中的风筝。可就在双手触碰到米拉的瞬间，体内的龙性再次无法控制，阿尔曼只能迅速的逃离，躲在无人能进的山洞，任凭炙热的火焰灼烧着心脏。他不断的吹响米拉教他的摇篮曲，好在终究抑制住了龙性。可却在不经意间看到了米拉准备好的地图和船帆。原来米拉从未放弃过要逃跑的念头。阿尔曼既愤怒又伤心，他找到米拉，并向她冰冷的承诺，第二天一早便会放她出海离开。Арман, я же не думала, что... Я тебя не виню. Все правильно. Ты должна меня бояться. Но ты сказала, я смогу победить дракона. И я боролся. Но зачем, если ты не веришь? Арман! Завтра на рассвете ты сядешь в лодку. 阿尔曼不再克制心中的火焰，化身为龙，而米拉也在痛苦中踏上了归途。然而没过多久，他便遇到了前来寻找他的未婚夫。
可米拉却没有丝毫的惊喜，只是冰冷地说着感谢，因为她亦能感受到未婚夫其实并不爱她，他赶来救她也只是为了保住世代屠龙氏的威名罢了。于是米拉撒了个谎，她说龙已经摔死了，从此这世上便不会再有龙了。很快她便回到了部落，再次举办了婚礼。可脑海中却不受控地一次次浮现阿尔曼的脸庞，以及他们在龙之岛上共度的温柔时光。米拉只能神情恍惚地走完婚礼的流程，却殊不知此时的阿尔曼正在悬崖边，打算以熏声压制体内的龙性，然后以人的姿态坦然地走向终结。可就在婚礼仪式再次开启时，米拉的心跳越来越快，她从未有过如此凌乱的心绪。终于在无声的暗潮翻涌之后，一身在湖中央的米拉竟猛然地坐起身来。可眼看即将到手的财富与地位就要落空，未婚夫又怎会甘心放手？ Я тебя не люблю. Что? Я не люблю тебя. 那一瞬间，他彻底卸下了虚伪的面具，拼命地将米拉往回拽。可谁也没想到的是，米拉竟一把扯断绳索，随后竟站在船上高声唱起了《龙之歌》。Забирай, забирай, приходи, прилетай, на века отдана дева юная。歌声回荡在整个湖畔，很快龙再次呼啸而至，他俯冲而下，抱起米拉，并消失在冰封的湖面上。而米拉的父亲也终于尊重了女儿的心之所向。随后，龙再次将她带回了山洞，而面对眼前的庞然怪兽，米拉不再害怕，她笃定而温柔地吻了龙的脸颊。Ты просто привык, чтобы тебя боялись. Не знаешь, как это, когда тебя любят. Человек, дракон. Я люблю тебя. 米拉这番真挚的告白，也终于将恶龙驯服。那一刻，龙不再是恶兽，它带着米拉翱翔天际，感受风，感受自由，感受彼此的体温。多年以后，他们的孩子出生了，但这一次，龙族没有再延续那古老而残忍的繁衍仪式。米拉与阿尔曼也终于在人迹未知的角落，迎来了属于他们的相守，而影片也就此走向了尾声。其实回顾整篇故事线，我觉得它不单单是一个美女与野兽的浪漫童话，而是一场关于驯服与选择的心灵碰撞。我们终其一生，或许都在寻找一个能看穿心底脆弱的那个人。正如阿尔曼，他虽然拥有毁灭一切的力量，却唯独无法战胜内心的孤独与恐惧。而米拉最勇敢的地方，不是敢于面对眼前的巨兽，而是在于她敢在众人芸芸中，依然选择拥抱那个颤抖的灵魂。而这部电影也变相地告诉我们，爱不是枷锁，而是让彼此自由的风。而真正的爱情，从不是找一个完美的人共度余生，而是明明看透了对方的不足，却依然坚定地伸出手，勇敢地接纳他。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吧。愿你也能遇到那个愿意为你唱响龙之歌，陪你从荒岛飞向云端的人。愿你们每天开心，没有烦恼。我们下期再见，拜拜。